现在是3月25号的，刮很大很大的风啊，吹的那个窗帘窗户哐子哐子响。这个雨不是一般的大，还有我那个后面的窗户也是吹开了啊！我的个天，下多大的雨啊！这，你看那天上的雨啊，飘得像雾一样，雾蒙蒙的，把这阳台都1-2分钟就把阳台给打湿了。哎呀，哎呀，我的毛巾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哇，这雨下的不是一般的大，这好大暴雨啊！没有任何的那个征兆哦，天哪！就刚开始刮了一阵大风，我也没看天气预报，我还正准备出去了，这下完了，出去不了了。门都吹关掉了好几回哦，怎么5点钟下那么大暴雨？你们那边是不是也下雨了？这2天白天热的要死。哎呀，整个楼上就我一个人在家。看到这雨我就害怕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家里老房子拆迁吧，就是湖北的老家，那个房顶上漏雨啊，被我补了好几回了，每年都要补1-2次。像这种大暴雨啊，在家里就是外面下大雨，家里下小雨啊，接10多个盆儿。所以一直都心有余悸。哎呦，这个雨都下到阳台上了，好冷好冷，这风刮得我身上好冷。哎呀，我也穿着少，我还在吃饭呢。你看这雨大的，这雨大的，不知道下到半夜几点。这拍戏的可遭罪了啊！肯定在路上躲雨了。这2天戏很多的，剧组也多。还好房子拆了啊，不用担心漏雨的问题了。如果房东这里他漏雨，我可以搬家。哇，闪电雷鸣了，哐子哐子的。这晚上出去不了了，在家里睡觉吧。哎呀，今天晚上不出去了啊，在家躺平吧。浙江就是雨水多，阴天比较多，所以有些人说让我在横店买房，我是坚决不会在这边的。我最讨厌下雨了，一天到晚滴滴答答的，要打个伞。像这种大暴雨的话，在我们湖北都很少看到的。哎呀，冻死了，冻死了！你看那边的雨，像倒水一样啊，倾盆大雨。有些人说我们到浙江呢，就是喜欢躺平，啥也不干。这天气都会让你躺平，一老这样下。3月份和4月份要下2个月的雨。我记得我第一次来横店的时候，刚好就是赶在这个时期，这个季节。我是每天顶着大暴雨啊，早上4点钟去拍戏，连着拍了2个月。而且我租房子当时租得很远的，在都督南街，从那边跑到工会集合，差不多要30-40分钟吧，走路。每天如此，你说我辛不辛苦？哎呀，这些都是一种历练吧，一种青春的记忆。以后老了呀，要好好回忆一下。哎呀，进去了，好冷好冷。就说这么多了啊，拜拜。